再来看高雄市有一间国中2年前有教练用球棒拍学生囡仔，这间学校又个传出讲有5个体育生和篮球教练体罚，家长嘛指控这教练用一寡理由来收费，校长拢无要处理。也毋过学校是强调讲已经展开调查，嘛否认校长想要结案。小孩子聊天，小孩子就是这边有2条，有的是手指头就是肿胀。 囡仔本身嘛是校篮球队的体育生，甲对象囡仔感情真好的家长会长，发现囡仔身上有伤，质疑校处理真消极。小孩的手有时候他喜欢咬指甲，有时候看他的手，他确实有些关节处他是有点红肿的。 对，然后他麻的程度大概2天。林本基金会在时举行的记者会，指出2年前捌发生过有教练摕曲棍球来拍学生这个学校，又有另外1名篮球教练，今年1月体罚5名体育班的学生，因为因用水来喷黑帮，还有伫上课讲话。一开始的时候，老师是要记过的，那这时候他发现一件事，就教练说你要记过，或者是被我打，2选1。 纵使小孩这件事情要处理，学校如果有校规可以处理，为什么要让体罚？为什么要用体罚的方式？我们学校的立场就是等待调查小组调查报告结束之后，然后我们再做后续。如果真的属实，我们就进行惩处。学校回应这个事件，等咧调查，若有体罚一定会处理。不过嘛，讲校长要求家长撤案这个指控，不是真的。嘛有另外1名家长是校长来替教练。 我们的家长全部都是接受的合理的处罚，请不要抹黑体罚，不要抹黑我们的教练。这个家长讲，记者会有真侪指控，拢是抹黑，2派家长意见无同款。林本强调，毋是要甲家长对立，是要凸显着学校管理的问题，呼吁主管机关要积极处理。不过，伫截稿进前，教育部还有市府教育局拢无回应。记者王丽婷、明昭宽报道。